今日有很多麻烦事了。你们好吗？我来打扰了。嗯？哇！哇！果然是炸猪排，好好吃的样子。我只做了三个人的份哦。哎，你怎么啦？心情不太好啊？哎呀，因为刚才……小心，去把碗筷放好。哦。我猜该不会是你猜对了，原来是夫妻吵架，并没有好吗？怎样？有什么事吗？就是那个今晚让我住吧。啊？房子漏水？就是啊，我回家发现好多地方漏水，连棉被都湿哒哒的，根本没办法睡，所以只好来这里。好了，你可变成四人份了。这盘是我的。不行不行不行，不要随便乱分配了。啊？你的是这盘？啊，都是边边，真是的，老姐是小气鬼。嗯，你说什么？没有。不喜欢可以不要吃啊。啊？梦妍，那是今天的禁忌用语哦。啊？你是说小气鬼啊？小心，去跟那个胡渣大叔说要吃饭了。啊？吃饭了哦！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啦？丁字裤，嗯，丁字裤，因为妈妈是小气鬼，回收再利用。小气鬼回收再利用，丁字裤到底有什么关联性啊？神秘的丁字裤超人，哎，那是什么？小西，你是从哪里拿出来的啦？你怎么会花钱买这种丁字裤啊？不是买的，是我做的啊。因为布料松掉了，想说剪掉的话还可以穿嘛，所以就做成这样了。因为这件内裤很贵呀，就这样丢掉实在太可惜了，回收再利用嘛。可是一点没有性感之类的感觉，不要再做这种事了，小气死了。小气，都不知道我用你那微薄的薪水持家有多辛苦。你说微薄薪水，你才不知道上班族有多辛苦的。少啰嗦。什么？你要做什么？大概是这么回事吧。哇，猪肉好好吃哦！虽然是半价优惠买的，不愧是省钱高手哦，对吧？以有限的预算持家真的很辛苦哎，所以绝对不是我小气。小心，帮我跟做这道菜的人说一下好吗？这块猪里肌肉肥油的部分有点太多了。妈妈，爸爸说肥油太多的部分留在你自己身上就好了。我又没说这种话。小心，你跟那个抱怨的人说，炸猪排有肥油的部分最好吃，所以一定要有里肌肉。请问这句话是谁说的？爸爸，妈妈自己的三层肉也一样，都是肥油，叫你不要抱怨的了。我说的完全不是这样。那你自己跟他说啊。就是啊，不要这样为难小心嘛。听到没有啊？都是你害的啦。好了好了，你们不要为了什么丁字裤之类的层次这么低的事情吵架嘛。要吵的话也该考虑地球和宇宙的未来才行呢。这个人在说什么啊？节能减碳回收再利用也是为了我们地球跟宇宙着想啊。可是再怎么样也不会像老姐那样啊，家家户户都会这么做啊。什么？真的是这样吗？像你这样自己一个人随意过日子的是不会懂的。你不要把气出在梦芽的身上。总而言之，像你这种骨子里真的很小气，神经大条，脚又很臭的人，根本就没有资格也没有权利随便批评我做的事。你说什么？我当初为什么会嫁给像你这样的人呢？王姐，不能说这种话。也许我该认真重新考虑我们的婚姻比较好。哎，你也太夸张了啦。重新考虑是要分开的意思吗？你们要为了丁字裤而离婚？要因为小小的丁字裤演变成无法挽回的结果？梦芽，你在说什么？哎呦，我觉得这件事实在有点好笑哎。小西，如果爸爸跟妈妈要分开生活的话，你打算怎么办？不要胡说八道了。原来问我这种事让我很为难你。嗨，真是太可笑了。我要先去洗澡了。我决定了。啊，如果爸爸跟妈妈离婚的话，我决定
要请娜娜子姐姐加注。娜娜子姐姐，我从今天起就孤苦无依了，请把我救回家好吗？又不是小狗，既然决定了就要做准备才行。穿上新的角色服小姑姑，幼稚园的制服，还有便当盒，还有睡衣要记得带哦。俗话说啊，夫妻吵架连狗都不想理，这种时候啊，你还是不要随便说话比较好。既然不说话，就来吃点东西吧。啊？喝红茶当然要配饼干喽。哦，你真懂事。啊，我好吃哦。我也要。真好吃。哎，这你不能吃了，那是要留给客人吃的耶。我就是客人啊。你才不算是客人嘞。真是的，果然是小气鬼。少啰嗦了。哎，小新，你快去洗澡。哦。喝个茶消消气吧。虽然我也不想管你们夫妻之间的事情，不过你要冷静一点才行啊，为了听自库离婚实在太不像话了。你到底在说些什么？总而言之，被他叫成小气鬼让我很意外。我只是节能减碳，回收再利用而已啊。不，你那样只是小气而已。可是至少不要在孩子们面前吵啊。我是无所谓了，甚至我还想让小新知道我这么做才是正确的。但是你的节省真的有点太超过了。就是说，我也不想让小新在别人家模仿美牙做的事丢人现眼了。哎，不过我想他应该不会模仿吧。哎，梦雅，你在做什么？你在家泡一次就会丢掉吗？太浪费了吧，至少要泡两次才行。又来了，泡三次也没问题啦。所以我说你太小气了。你这个人真的很烦呢。啊，你们吵架的原因是茶包吗？就是啊，不然你以为是什么？我还以为是内衣的那种丁字裤呢。啊，为什么这种时候会说到内衣呢？说的也是，原来不是丁字裤，而是茶包啊！原来如此。话说回来，用茶包通常不是泡一次就丢了吗？因为这种便宜货泡一次就没味道啦。梦雅，这你就错了。真叫人不敢相信啊！说起来，你从小就是这么浪费，做事随随便便的。可是那个，因为跑出来的是丁字裤，才会跑出来的是茶包啊。